22号台风奈格，3日0 4时50分在广东省珠海市香洲区沿海登陆，是有气象记录以来第一个在11月登陆珠海的台风。首先要订阅竹村君的频道，还有关心竹村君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打开小铃铛哦，记得强烈推荐。继续完播哟。11月03日08时，中心位置在北纬21.8度，东经113.5度，广东珠海。中心气压100400帕，风力7级，热带低压级别。中心时速55公里，风速每秒15公尺，瞬间最大阵风每秒20公尺，7级风暴风半径120公里。奈格台风的水汽随着环流逐渐北上，也牵动榕树台风的残留水汽，结合东北季风，因此台湾基隆北海岸、大台北山区及宜兰有局部大雨，西半部山区有局部短暂雨，福建到广东都有中小雨，尤其是珠海市有中雨到大雨。未来趋势，奈格因受陆地摩擦、冷空气共同影响，以时速9公里的速度向西移动，强度逐渐减弱。至于何时消散呢？我们一起来追踪并期待24号台风山猫的行程吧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